热情奔放，潇洒自如。即将举办的第五届非洲拉丁艺术节的 5th Annual Afro Latin Fest 是全美同类型庆典中规模最大的一个，将在休斯敦于7月26日至29日盛大上场，内容有舞蹈、现场演唱会、音乐会、国际艺术表演与讨论会等，赞扬印第安、非洲、拉丁美洲、欧洲和非裔美人的文化。从莎莎舞到蓝调、爵士到桑巴舞等，非洲拉丁艺术节将给休斯顿人带来不一样的文化体验。通过超过舞蹈表演、系列的音乐会、30个舞蹈和打击乐研讨会、国际专业指导和艺术家小组讨论、视觉艺术展等等，这个艺术节的内容呈现极为丰富。非洲拉丁音乐节也是休斯顿唯一在一个大型活动中同时宣扬印第安、非洲、拉丁美洲、欧洲和非裔美人艺术形式的艺术节。通过众多引人入胜、多样化和令人兴奋的表演节目，非洲拉丁艺术节希望将不同背景的人们团结起来，为不同社区建立桥梁，让宽容、理解和尊重为彼此拉近距离，为所有人创造更美好的社会。